我们喜欢去观察北斗七星，离地球最近的天璇星是79光年，而最远的天枢星是123光年。就如果说你在去年在地球大疫情的3年灾难中去观察北斗七星，你看到的是1945年的天璇星和1901年的天枢星发出的光，还有其他的5个星它发出的光都各不相同，这就是时间的局部性，不知道大家理解吗？从这里你就明白所谓说的我们看见的事情，我们看见的事物都是滞后的，我们看到的都是我们大脑的印象或者叫幻象而已，凡所有相皆是虚妄。时间相对论，爱因斯坦之前人们认为时间和空间是绝对独立存在的，爱因斯坦告诉我们时间空间观察者物质都是不可分割的，和物质和观察者并共同构成了一个整体。从宇宙的角度来看，时间有起点也可能有终点，只是可能个体可能在最后的黑洞中迎来自己的时间的终点。宇宙中的任何物体作为能量最后会被打散还给宇宙，这个记忆会放在黑洞之中。在广袤的宇宙之中大尺度的观察，你其实就懂了时间只是局部的，我们看到的世界都是滞后的世界，我们的大脑的影像。在大时空的观察下，我们知道时间这个概念，天涯共此时，此时此刻，这些概念都是没有意义的，它是不存在的。从量子理论的微观角度来看时间的性质，当然物质世界由各种微观粒子构成，有些粒子的寿命超过了数万亿年，有些这些远远超出了我们宇宙的寿命，而还有一些粒子即是按阿秒来计量，时间的跨度非常极端，时间也具备其极端性和相对性。因为部分粒子的速度接近光速，这些粒子的时间是富有弹性的，它们的时间不符合我们认知的任何规律和人类的理论可以定义它们的时间，这叫测不准定律，它们爱咋咋地，想怎么玩怎么玩，人类不能去判断它的规则，也许是没有规则就是它的规则。在熵增定律的规则下，时间只能前行不能倒流，走回头路的事情是不可能发生的，也就是我们没有任何人可以回到自己的伊斯坦，你永远回不到你的家乡，你也永远回不到那安全的子宫中。苏东坡说过一句话叫哀吾生之须臾，羡长江之无穷，时间不能倒流，这种对时间的叹息可能遍布了人类各个时代各个文明的历史长河之中。但是这样想一想，我们好像什么都没做，我们就开始了自己的人生，我们拥有了时间，我们拥有了空间，我们拥有了自己的一切，这何尝不是造物者给我们免费的午餐呢？其实这都是造物者的恩赐，在这个恩赐之下，我们该做什么呢？我们该去发现什么呢？我们该去体验什么呢？探索时间这个概念绝不能延长我们拥有的时间或者空间，或者我们拥有更多的物质，但是它能让我们的意识去升华，让我们知道我们该拥有什么，我们可以拥有什么，什么是最重要的，在我们的生命中什么才是最宝贵的。明白了时间这个概念，你就像开了天眼一样去看世界，或者要用第三只眼去看世界，然后再去决定自己的行为，自己作为自己的旁观者，自己看着自己，我该做什么，或者叫不叫我想做什么，明白了吗？然后让自己再去行动。我们无需永生不灭，我们无需达到六道之外，我们只需要珍惜当下的时间，我们该做什么，我们做自己该做的，我们做自己能做的，我们认真活好自己的每一天，这就是对造物者恩赐的报恩，这才是真正的我们。时间可过得真快，龙年的新年过完了。其实过去的每一年中，我们觉得都会这样的感慨吧，时间过得真快，时间追着我们，我们在和时间赛跑，时间还指导着我们的生活，我们的生活的世界里可能没有人不熟悉时间这个东西。但是可能我们真的了解时间吗？时间也许就像冰山理论那样说的吧，我们看到的时间可能是时针表针或者日出日落。我们在追问自己时间到底是什么的时候，什么是时间呢？我们能知道时间的全貌是什么吗？我们可能要切换一个视角去看一下世界，去看一下时间。其实人类数万年来好像都有时间的概念，是因为人会死，食物会腐烂，我们用的日常用品会变旧，好像万物都会变化吧。人类为了记录这个变化而发明了一个刻度，给它起名叫时间，但具体时间的本质是什么呢？也许一直到相对论的出现的时候，人们才开始慢慢的接近时间的本质。
时间并不是隐藏在我们身后的一个背景板，或者叫钟表的指针，而时间是一个有始有终，可长可短，和物理空间为一体，甚至可以说和我们的生命和我们人类为一体存在的一个东西，它是一个存在。我们可能对时间有一些错误的认知吧，比如说我感觉到时间是匀速流动的，时间是永恒的，我们可能得出一个结论，这个宇宙中的时间都是一样的，外面世界的时间和我们共用一个时间。 No no no， 天涯从来不会共此时，就像美洲的月亮不单比亚洲的月亮不共此时，而且还会更加的亮。其他地方的时间可长可短，可快可慢，而且随着时空的变化，时间永远在变化。我们只有抛开了对时间的惯性思维，我们才能看清这个世界，看清人类宇宙真正的模样。那时间新的认知会帮助我们找到一个新的世界。人类的身体被内置了很多周期性的时间吧，地球的生物可能是对太阳的过度依赖，我们的身体大多时间都是日常日出日落来决定的。大概在公元前2000年吧，亚述巴比伦人开始了月亮纪历，也就是中国现在所谓的阴历纪年法。公元前8世纪的时候，也是这群人吧，亚述巴比伦人，他们把一天分成24等分，还把一小时分成了60分钟。这时候人类对时间开始了刻度。公元前45年，罗马执政官尤里乌斯凯撒公布了一个名为儒略历的全新历法。1582年，教皇格里高利13世颁布了格里高利历法，一直沿用到现在，也就是现在全地球都在通用的所谓的阳历纪年。牛顿有句名言是关于时间的，他是这样子说的，绝对的真正的和数学的时间自身在流逝着，而且由于其本性在均匀地与任何外界事物无关的流逝着。在牛顿看来，时间对任何人来说都是一样的，从来不逗留，也不会滞留的。牛顿同学很长时间被认为是对的，一直到爱因斯坦同学的出生。1879年爱因斯坦出生了，大学后找不到工作，1902年6月份才找到了一个在瑞士专利局的工作，这个工作一直做到了1909年的7月，长达7年零1个月。在这个时间里他一直在审查专利，这个时间呢，欧洲是一个动荡混乱的时期，大多人喜欢把专利带到瑞士来申请，就像现在大多人喜欢把钱存到瑞士银行里。这个爱因斯坦有绝对的机会浏览全世界最先进最前沿的思想和科技思维。爱因斯坦也喜欢查阅专利，据说在他工作的前2年，每天查阅专利超过24小时，因为他要熟悉当前所有的专利，才能决定申请人的专利是否可以是专利。这个爱因斯坦浏览整个世界的全貌，世界科技的全貌，也决定了他一个全新的世界观去看世界，也给人类带来了很大的福音吧。时间是怎么出来的呢？人类是怎么发现这个世界有没有恒定恒长的呢？他是怎么发现这个世界是在变化的呢？为了记录原来恒定恒长的变化，人们发明了这个时间的刻度。当然时间他后来发现不是我们看到的那个钟表，时间也不是电子钟，时间也不是一天的日出日落。Later. 爱因斯坦发现了什么呢？他在专利局的工作，我们从相对论谈起。在爱因斯坦工作的第3年，当时有大量光子光速的实验过来申请，他发现了光速是恒定的，时间是怎么变化的？人类发现这世界没有任何东西是恒定恒长的，都是在变化的。为了记录这个变化，人们发明了，其实记录这个变化的刻度其实就是时间吧。时间不是我们看到钟表，也不是数字，也不是日出日落，这是人类的误区。时间更不会倒流，因为造物者有个比时间规律更高的一个叫熵增定律。根据熵增定律来看，一个盘子碎了，一个星球爆炸了，绝对不可能再回去，所以时间定律符合熵增定律，时间不可能倒流。那我们要了解时间，从爱因斯坦从牛顿这里，我们必须要知道这四个东西，时间、空间、物质，还有我们观测者，这四个东西是密不可分不可分割的。从这四个角度来看时间，观测者所处的运动速度越快，他所经历的世界流动的速度就越慢，相应的在运动方向上的长度也就 越短，也就是空间越小。这是狭义相对论中所谓的中慢效应，或者也可以叫时间膨胀，或者也可以叫吃缩效应，大家可以去百度或者是 Google 一下。只有没有质量的物体，比如光子，才可以光速运动，
所有有质量的物体运行速度必然将低于光速，光速是其运行速度的极限吧，是万物运行速度的极限。物体运行的速度只可以无限接近光速，但永远不会达到。如果持续加速某个物体，物体的能量就会不断不断的增加，速度也会不断的增加。当物体的速度几乎接近光速的时候，但是它无法再增加的时候，外界给物体的能量就会变成这个物体本身的质量。原子弹也是这样爆炸的，也就是说物体的速度越快，它本身的质量就会越大。比如说黑洞吧，因为有质量的物体就可以扭动时空，时空的扭曲程度越大，时间流动的速度也就越慢。宇宙中质量密度最大的天体也就是人类所谓的黑洞，黑洞对时空扭曲的程度是现在人类观察中最大的。人类的时间在黑洞中是没有意义的，那个地方可能有一个叫永恒的东西，永恒的空间和时间，人到那里你就可以追究到自己的涅槃。广义相对论对时间和空间还有一些理论扩展的部分，刚才我们讲的都是狭义相对论上谈的。只要是有一定质量或者是能量的地方，时间和空间都可以随时被扭曲，扭曲的程度取决于质量和能量的大小，也就是你个人力量的多少。唐望所说的你是否能改变你当前的时空，决定了个人力量，你人生的修行就在个人力量的增加。空间扭曲的越多，时间比如流动的就会慢，不知道会不会变快，相对论没有谈。时间和空间紧密相关，两者密不可分的讨论着，彼此互相依存，任何一个缺少任何一个，它都是不可以独立存在的。也就是你不能抛开时间去看空间，更不能抛开空间去看时间，这就是天上一天地上一年的区别。任何空间都有一定特定的时空扭曲的程度和特定的时间的流动速度。简单一句话总结，就在这地球上其实每个地方的时间流动速度都各不相同的。人们为什么不能发现这个呢？因为我们日常生活中我们所处的时空扭曲程度不够大，我们的眼睛看见的世界，唐望说的我们捕捉这个世界的速度不够快，我们不能有足够的速度像令狐冲那样能看到别人的剑那么慢。还有就是我们看见这个宏观物体运行的速度都远远小于光速，时间流动的速度其实也实在太小，小到我们无法去察觉，或者小到我们被我们的眼睛忽略了，我们主动不去看见。再举个例子，比如国际空间站的运行速度每小时是28万公里，够快了，其运行速度实在太快了，所以他们上面的人每年比地球上的人每年慢了10.04毫秒。但是有一个对冲，对冲一下后，在空间站待的人一年比地球年轻了0.009秒，不大容易感知到。在牛顿的传统时空观里，时间和空间是绝对对立的，也就是一开始讲的牛顿那句名言，他们相互独立，与观察者和运动者是无关的，这也是大家很长时间认同的，也是现在我们正常人认同的。爱因斯坦的相对论主要对此展开了力量的讨论。爱因斯坦同学指出，时间和空间互为一个整体是绝对不可分的，和观测者自身的运动状态紧密相关。时间和空间的关系被发现以后，人们开始思考，那时间是不是应该有个起点？什么时候时间开始的呢？就像人是怎么出生的，我们这个世界有一个造物者，那造物者的造物者是谁呢？是谁造了造物者？我们都有个上帝，那谁造了上帝呢？这好像是一个好玩还有不大好玩的大问题。1927年，比利时的物理学家乔治·赖梅特，也就是大爆炸理论的提出者，他觉得宇宙的时空根本不是一成不变的。他突然发现我们的这个宇宙还一直在不断的膨胀中，就像一个不断被吹气的气球一样，但是不知道谁在下面吹这个气球。我们每个人都生活在这个气球里。如果我们来倒放电影逆推一下膨胀，赖梅特同学推测宇宙这个气球，也就是我们现在生活的这个球里面，可能已经有100多亿年了。我们假设有一个叫盘古的人，他在吹这个气球，从盘古开始吹气球的那个时间点起，赖梅特把它定义叫奇特的点或者叫极点，这就是大爆炸理论的开始。不知道盘古同意不同意这个判断。后来美国有个著名的哈勃用他的哈勃望远镜观察验证，说赖梅特同学的基本上说的都是对的。
后来有很多所谓的学者继续通过他们的数学运算，算出了宇宙诞生的时间138亿年。这个数据怎么出来的呢？因为赖梅特说了是100多亿年吧，大家觉得这个可能有点三八吧，就得出了138亿年起。这就是时间开始的地方，也是时间诞生的地方，也就是盘古开始最开始吹气球的一开始。在此之前，这个气球是扁的，也就是我们生活的空间时空都没出现，时间也不存在。时间有起点，那时间是不是肯定有终点呢？是不是有一天当盘古不再吹气球了，那气球可能有三种可能。第一，气球呢就一直挂在那儿吧，这就是宇宙的热寂理论中的死寂状态，气球一永远放在那儿，不变永恒，再也是没有任何变化。第二是盘古开始放气了，气球收缩了，这叫坍塌或者叫坍缩状态。第三是气球越吹越大，突然爆炸了，这也是现在大家认为未来宇宙会是这样子，会越吹越大，最终到爆炸，太阳地球都会爆炸。当前人类科学家观察的结果是前两种基本上可能不会成立，而且宇宙这个气球是不断吹大，而且越吹越大，所以距离爆炸的时间不会太长，所以大家不用担心时间不会结束。宇宙的时间是没有终点的，只会结束或者叫消亡。但是我们这些能量纤维的聚合体来说，随时都是时间的终点。对我们的宏观体来说，时间有其局部的特征。再来理解一下光速，光速是最快的速度，光大概每秒绕地球8圈，也就是说光年是指光在一年中所经过的路径。当前人观察的长度是数百亿光年，也就是说我们所谓的宇宙气球不断的被吹大，从宇宙这边跑到那边可能花上几百亿年，是光要跑几百亿年，人步行可能不好算了，我们才能从宇宙这边跑到那边。从宇宙气球这个巨大空间来看，时间的局部性是非常明显的。比如我们现在看到的仙女星座的光是254万年前发出的，当前仙女座发生了什么，还可能我们要坐在地球上再等254万年才能知道。地球上的猴子，这个可能有一个巧合吧，地球上第一批猴子可能就从仙女座的光子送过来，它掉到了非洲大陆上，也是这些猴子的后代最第一个哈勃发现了望远镜，开始观察自己的故乡仙女座的时候，正好是第一批猴子随着光子来地球的一个轮回的时间点。天空的星光是不同时间发出的，我们在同一个时间接受到的这个世界是不一样的。比如我们喜欢去观察北斗七星，离地球最近的天璇星是79光年，而最远的天枢星是123光年。就如果说你在去年在地球大疫情的三年灾难中去观察北斗七星，你看到的是1945年的天璇星和1901年的天枢星发出的光，还有其他的5个星它发出的光都各不相同，这就是时间的局部性，不知道大家理解吗？从这里你就明白所谓说的我们看见的事情，我们看见的事物都是滞后的，我们看到的都是我们大脑的印象或者叫幻象而已，凡所有相皆是虚妄，都是大脑的一个印象而已。同时在宇宙观察的尺度下，你就明白了此时此刻根本没有意义，不存在此时此刻这个概念，我们看见的任何事物都在滞后，我们的时间和遥远的时间，这些时间根本不共享。近距离说我们每个人的时间也不会共享，不要说几个大洲的时间，每个大洲看见的月亮都是滞后的，就像我现在看的月亮可能比亚洲的晚了10几个小时。时间只能在局部范围内起到指导的作用，或者叫参考性作用。这里你就明白了时间的局限性，时间的局部性。有的人有时间观念，有的人没有时间观念，其实并不是其他人没有时间观念，而是你的时间观念非常局部性，是你自己的，不是别人的。当然在宏观的视角下，时间和空间是不可分的，时间必须有起点，必须有终点，时间不能有局部性。如果这样子谈的话，我们这个人类配合就起到了很麻烦的事儿。那我们来看看量子物理下，在微观情况下看看这个时间，其实参考一个标准模型理论嘛，就量子力学里最有名的，是量子物理学最重要的理论之一，它里面谈到了6种夸克，比如上夸克、下夸克、6种粒子。
玻色子、费米子等等等，氢子、重子。这里面简单不展开来谈，就谈大家知道他们测出电子的寿命，在电子里面有几亿亿年的电子的寿命，而质子的寿命可能是电子的数亿倍。从这些寿命我们可以知道什么呢？宇宙的寿命是138亿年，而电子质子可能是亿亿年。也就是在宇宙开启之前，电子和质子已经存在了，不知道他们活了多长时间。同时观测着所谓的离子，他们所谓的寿命只是在一瞬间一瞬间。这就是2023年诺贝尔物理学奖阿秒，这个告诉我们的世界，我们能得到阿秒才能去观测到很多粒子的寿命。时间有其极端性，要不无限长，要不无限短，而且时间是随机的。在微观世界，你观察到时间的距非常极端的，它也同时符合相对论的效应，时间是富有弹性的。在氢子家族中，苗子具有穿透性，能穿透几千米的岩石，但它的寿命极短。人类一直认为它寿命极短，但后来发现它的寿命是根据它的需要设计的，它可长可短，在它的世界里和人类的世界是不一样的，和人类的寿命，所谓的寿命世界根本都不一样。 Later， 从量子力学其实我们知道，从微观世界上观察时间的极端性非常符合相对论的效应，时间是富有弹性的。举个例子，就氢子家族中的苗子吧，具有非常强的穿透性，能穿透几千米的岩石。人类一直对它追踪观察，觉得它的寿命应该很短，应该没有时间去穿透这些。但后来发现它可以随意穿透，这时候就知道苗子的时间，它的寿命是根据它的需要的。在它的世界里，时间和人类认知的时间根本不是一个时间。这时候我们就知道，我们必须抛弃大脑中的时空观，我们时间空间的尺度来看待时间。时间和空间都是有弹性的，因为观察者的视角会变化，这个变化佛教一念之间世间不同。薛定谔的那只猫其实也是告诉我们这个东西，时间有观察者观察的角度决定了很多。时间是否可以被压缩和复制呢？这个不可以，可以参考这个前面讲熵增定律，熵增定律比时间的定律更高级。宇宙的规则是向混乱无秩序的方向发展的，这决定了我们必须学习，我们必须整理自己，这就知道了时间是必须前行的。唐望的力量中详细讲了我们如何去观察世界，去 看这个世界。物体所处的速度会决定自己的时间与空间，当然速度不是因为观察的存在，如果没有观察参照物，没有观察的速度也不存在。同时一定要清楚，如果我们去观察世界，这个世界就不会存在，一定要知道这句话。